废弃粘土混在一起，擀成薄片，多压几次，呈渐变效果。密度板涂上白乳胶，把粘土铺上去，边缘裁掉，印上自己名字，捏一个花瓶做山体，椭圆形压出眼睛位置，把棱角抹平，压出眼窝，吹一个小洞洞做嘴巴，把头放到身体上，白色圆球做眼白，黑色圆球压扁做眼珠，细长条做眼线，眼尾斜着裁掉。丙烯画出双眼皮、眼睫毛、眉毛，画上两根小碎眉，肤色小圆球做鼻子，椭圆形做耳朵，压出耳窝，用橙色色粉画出腮红，小鼻子和嘴巴也是红红的，点上两颗圆圆的高光，卡其、黄色、白色混成奶油黄，裁成方形，一边压出波浪形状，做一个半高领打底衫，多余裁掉，修整边缘，长条做两个手臂，黑色、蓝色、白色混成牛仔蓝，裁成梯形，再裁一个口袋，贴上去，压出车缝线，做一个背带裤，加上带子，画一些圆形图案，领口边缘也画上，白色粘土画上图案，做一个小牌牌装饰，再加上两颗扣子，棕色粘土先做出头发厚度，压出分割线，粘土拉丝裁成长条，一根一根贴出头发丝，把头发铺满，另外一边也一样，空隙的地方补充上碎发，让头发更饱满，粘土拉长丝，卷成丸子，贴到头发上，粘土拉出尖丝做散发，再加上鬓角碎发卷刘海，最后给娃娃做一个黑框眼镜，娃娃要先晾干几天，戴上才不容易变形，这样也方便取下来，画上高光，给娃娃戴上，装进相框，各戴眼镜的女孩就做好了，快给你闺蜜安排一个吧。